先浸泡新鲜黄豆，再催芽，接着磨浆、煮浆，把煮熟豆浆制作成豆腐。老板额头上满是汗水，耐着高温，在这小小房间里完成制作。这个菌种已经养了十几年了，早期是可以直接生吃的，这都非常的天然啊，你是受了那个。 我们就不予置评啦。拿出自己养殖的菌种，拥有十多年制作豆腐经验的李老板说，店里的豆腐因为从不添加防腐剂，很多敏感体质的人都会专程来买。有需要放防腐剂的是，像如果它是这样子裸装在卖，然后能摆半天一整天之类的，所以有一些豆干它需要加颜色嘛。 那至于那是什么成分，我就不晓得。桌上摆着琳琅满目由黄豆制作成的豆制品，包括豆干、豆腐、非基因改造的豆腐，还有专门用来油炸的豆腐块，总共13种。李老板说，因为有无添加防腐剂，用肉眼看不出来，因此制作豆腐的过程也很重要。通常要把过滤出的豆浆液表层浮泡给去除，避免把皂素给吃下肚。 你制成过程当中那些省略掉的那个东西是因为大家没有看到不了解啊，你怎么方须度数造数啦？我觉得就是你在做的过程当中必须捞数。毕竟食品安全是每个消费者最关注的，从制作豆制品到保存方式，每个环节螺丝都不能松，才能为食品安全做把关。民视新闻廖景雄、刘颖淳高雄市报道。 MOD 自选频道餐，请记得订阅并锁定民视新闻台。